战一晨，她是女的，她指向片上的那个帅哥，他跟他弟是龙凤胎，姐弟俩长得一模一样。家里人打小把他当成男娃来养，养成了他男人的性格，以致外界的人都以为他是他家族里的长孙嫡孙。奶奶怎么知道她是女的？许褚的事，战一晨听说过，也见过许褚的相片，初看。许褚的确像个男人，但他并不是刻意要扮男人，他是中性打扮，因为像太平公主才会让人误会他是男人。照片中的帅哥却和许褚不一样，他是被当成男娃子养大的，也是刻意扮成男人。他浓眉大眼，神情俊冷，身材高大，一身的西装革履，任谁看到他都会以为他是个男人。战一晨翻转相片，相片的背后有对方的基本资料。乔涵28岁，将成乔氏集团董事长的长子，现在担任乔氏集团的总裁，深得乔董的信任。为人沉默寡言，行事雷厉风行，爱好打篮球、骑马。奶奶就这么点资料啊？对啊，就这么点资料也够了。你们只要知道他姓什么、叫什么、多大、住在哪里就行，还想知道的更多呢，你们就自己去挖掘。老太太说着，从他手里拿回了乔涵的相片，说道：“这个不是为你准备的，是为老三准备的。乔涵为人沉默寡言，是个行动派，不适合你，适合老三。老三嘴巴多，能说会道的。他要是能拿下乔涵，以后夫妻俩过日子也不会死气沉沉的。战一晨，奶奶，我觉得我也能说会道，比得过老三吗？”战一晨哑口无言。老三是他们兄弟几个最会说的人。哎，你对乔涵感兴趣啊？战一晨摇头，那倒不是。那既然是给老三准备的，那我看看那个人是谁。他这才认真看另外一张相片，那是个女孩子，不过对方戴着墨镜，看不到眼睛长得怎么样，面容也被大墨镜遮了些许。本来就是小脸蛋的人，在大墨镜的遮挡下显得脸更小了，倒也能看出是个长相精致的姑娘。战一晨翻到背后看对方的基本资料，宁云初26岁，管成宁氏企业宁总的侄女儿，也是继女儿。其父早亡后，其母竟然改嫁给了他大伯，也就是宁总，她就成了宁总的继女儿，又是侄女儿。奶奶，宁云初不是个瞎子吗？宁家虽然在管城，不过宁氏企业主要是在外面发展，那在管城的公司就是个落脚点。他是避战氏集团以商氏集团的锋芒，不敢在管城与两大集团争，故而主要的生意都是在外地。在管城，宁家属于隐形富豪，外人的眼里那就是个小康家庭，其实宁家家产也有10个亿。他装瞎的呀。战一晨，他身上有故事。对啊，所以让你去看故事的结局。战一晨咂咂嘴说道：“我对他是耳闻不曾见过。瞎子的防备心很重的，我怕是连接近他都难。都说了他是装瞎的，相片给了你，你不就看过他的样子了？他现在管城最繁华的街道是环路那里开了一家花店，店里请了2名工人帮忙。对了，他的花店常跟我们山庄进货的，你大哥还曾在他店里买过一束花送给你大嫂。当然，战印不会留意到这些，他眼里除了海童，看不到其他女人的了。奶奶，还有其他相片吗？没了，暂时只帮你和老三相中了人选，那几个还不急。战一晨扯着弟弟们下水，除了老九还未成年，老八刚满20岁，其他几个都过了法定结婚年龄。奶奶，你可不能偏心呀，让他们都娶了老婆，你孙媳妇多了，暴增孙女的几率才能大一点。老太太说道：“我指望彤彤给我生曾孙女。大师说了，彤彤第一胎是生女儿的命。”战一晨，奶奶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迷信的？从你大哥真的爱上海童开始，我就信了。那是老祖宗留下来的玄学知识，学得精的还是可以信一信的。老太太说完，人跟着站起来，不打扰你做事了。奶奶去海玲的店里看看，好久没看到洋洋，怪想她的海玲的早餐店也要开张营业了吧？战一晨说道：“我没听大嫂提及，
你大嫂和你大哥闹了这么久，你没听到他提及好过？听到他说。战一晨不明所以。那等奶奶走后呢，他细思量才明白奶奶话里的意思。大哥是个霸道鬼，大哥都不知道的事，他先知道大哥不把他瞪成黄蜂窝才怪呢。大哥是连女人的醋都要吃的，那更不要说他们了。老太太走后不久，海童就来了。他提前给战印送中午饭，免得他忙起来又不记得吃饭。当海童的车子停在战氏集团门口的时候，值班保安看清楚是他时，那个欣喜若狂呀，马上就打开了公司的大门，让海童开车进去，然后赶紧往里面打内线电话，先打到前台那里去。前台文员接听后，值班保安笑眯眯的道：“总裁夫人来了。”总裁折磨的公司上下叫苦连天，都是因为总裁夫人的原因。今天呢，总裁夫人忽然来了，大家的苦日子应该可以到头了。虽然安保部门没有被总裁折磨到，但他们知道大家都盼着总裁夫人能像一道春风一样，吹入战氏集团，吹走寒冷的冬天，迎来春天，不，直接来夏天吧。春天还带着寒意的。前台接到总裁夫人来的信息后，马上就打内线电话到赵秘书那里去，告诉赵秘书：“赵秘，总裁夫人来了，刚进公司的。”赵秘书顿时笑了：“确定是总裁夫人吗？”“确定。”前台都看到了，海童拎着2个保温饭盒正朝办公大厦走来。他笑道：“我看到了总裁夫人，还提着2个保温饭盒，肯定是给战总送爱心午餐来了。今晚不用加到半夜3更了。”赵秘书叹一声：“谢天谢地谢总裁夫人。”然后他乐呵呵地挂了内线电话。海童就觉得他这一次来战氏集团，人人看到他都是咧嘴就笑，对他格外的热情。他想，这是总裁夫人的待遇吧？总裁夫人啊，总裁夫人。2名前台看到海童进来了，微笑而恭敬地问好。海童回以微笑，前台对他的态度一直都很好。其中1名前台绕出办公桌，带领着海童往电梯口走去，还瞟了2眼海童拎着的保温饭盒。战印最近胃不舒服，我给他送饭过来，快下班了吧？海童是提前过来的。前台面露关心啊，说道：“战总胃不舒服吗？那是要好好的调养。”心里想着，总裁最近每天除了工作还是工作，没有按时吃饭，很多时候都是赵秘书给他打包饭菜回公司。但听赵秘书说，战总也经常因为忙碌而忘记吃饭，这样折腾能不胃痛吗？哇，我们很快就下班了。前台又补上一句话。前台带着海童走到总裁专属电梯前，帮海童按开了电梯门，恭敬地请着海童进电梯。海童拎着2个保温饭盒进了电梯，朝前台笑了笑，他就独自坐着电梯上顶楼去。一出电梯就看到赵秘书那张笑脸，海童对上那张笑脸还愣了愣，多看了赵秘书好几眼，心里想着这个男人笑得只见牙齿不见眼睛。夫人你好，我是战总的秘书，我姓岳。赵秘书你好。海童礼貌地打招呼：“你们战总现在有空吗？我可不可以进去啊？会不会打扰到他？”赵秘书笑眯眯的道：“不会，夫人去敲门就可以了。”他故意没有告诉战总，给战总一个惊喜。不过呢，战副总裁在里面。赵秘书提醒了一句。战一晨是找他家大哥吐槽奶奶的逼婚，就给他一张相片，知道女方长什么样子，多大年纪，现在从事什么职业，然后其他的一窍不知。海童就笑了笑：“谢谢赵秘书，我知道了。”还好他是提着2个保温饭盒过来，要是战一晨也一起吃的话，也勉强够兄弟俩吃。赵秘书引着海童走到总裁办公室门口，帮海童敲了敲门。得到战印的应允后，赵秘书又帮海童推开了办公室门，目送着海童独自进去，他就不跟着进去了。等海童进办公室后，赵秘书马上关上了办公室的门，回到自己的办公桌前，开始收拾收拾，然后到点下班。
今天中午他能多吃一碗饭来。近来高度紧绷的神经总算能松上一松了。彤彤，战印看到进来的人是爱妻，那个惊喜啊，用不到词语来形容，反正是高兴坏了。大嫂，战一晨起身叫了海童一声，主动把自己的位置要让给海童。他家大哥已经扔掉了笔，起身迎向了大嫂。战一晨默默地退到旁边去，心里想着，他在大哥面前说了半个小时，大哥头都不抬，没有搭理他。大嫂一进来，大哥就像换了一个人似的。不过呢，大嫂能过来，战一晨也是欣喜不已。天知道，在奶奶的高压之下，不允许大哥去打扰大嫂冷静。大哥见不到老婆，整个人都不好了，就开始使劲地折磨他们。或许呢，大哥并不知道他的高效率让底下的人都跟不上他的脚步有多累。彤彤，你怎么来了也不说一声，我好下楼去接你。战印边从老婆手里接过了保温饭盒，生怕海童提着会累到他，回身就把2个保温饭盒放到了办公桌上，然后拉住了海童的手，拉着他走到沙发前坐下。他炽烈的视线交在海童的身上，战一晨腹诽着，要是眼珠子能挖出来粘在大嫂的身上，估计他大哥都会那样做的。我又不是第一次来你公司，不用你接，我给你送了饭菜过来，趁热吃了。每天都按时吃饭，才能把胃调养好。战印咪咪的笑，谢谢老婆。海童忍不住捏一下他的笑脸，自己也笑了。你们公司今天是不是发奖金呀？从我下车之后看到的人都是笑眯眯的，是发自内心的笑。战一晨笑着插话进来，大嫂，你能来比发奖金还让人高兴。战印看向弟弟，没看到他老婆给他送饭来了吗？老二还像根木头似的站在这里做什么呀？滚呀！一晨，你把保温饭盒拿过来，我盛了很多菜过来的，你们兄弟俩一起吃也够的。战一晨马上从办公桌上拎起保温饭盒过来，放在茶几上，人跟着坐下，就要去打开保温饭盒，察觉到兄长正死命地瞪着他。战一晨的那动作一顿，战印笑容没有了，乌沉沉的眸子使劲地瞪着弟弟，恨不得把战一晨瞪成黄蜂窝。战一晨已经被大哥瞪成黄蜂窝了。大哥，我帮你打开来看看，我大嫂给你做了什么好吃的送过来。虽说被大哥瞪着啊，战一晨还是若无其事地打开了饭盒盖，看了最上面的那道菜后，他打心里夸赞大嫂厨艺好，烧的菜色香味俱全，闻着就觉得好香。战一晨把饭盒的每一层都拿出来，那摆在茶几上，除了饭菜还有靓汤。大嫂，我中午有饭局，就不和我大哥争了。你们先聊，我要去副饭局了。说着，战一晨起身便走。战印见他总算识趣的要滚蛋了，绷着的脸才和缓下来。海童听他说有饭局，没有再邀请他一起吃。战一晨自己开门出去了。他一走，战印马上又笑眯眯的。笑容才挂上脸呢，办公室的门又被推开了。战一晨去而复返。你又回来做什么？战印没好气地问着。相片我忘记拿了，要去酒店，顺便就帮老三把相片拿过去。奶奶是按年龄顺序排下来的，她是老二，只比大哥小1岁，今年过了生日就满30岁了。老三又比他小1岁，2个人的年纪，是到了该结婚的年纪。以往有大哥挡着，现在大哥已经步入了婚姻的坟墓，奶奶迫不及待的要把他和老三一起埋了，也很正常。战一晨走回到办公桌前，拿起了他刚才放在桌面上让大哥过目的相片。事实上，大哥连瞟一眼都没有。相片给我看看啊。战印刚才不感兴趣，那是因为2张相片是奶奶给老二和老三挑好的妻子人选，他没必要看呀。也没有兴趣。他唯一感兴趣的女人是他家彤彤。现在战印想看是海童在场。有新的八卦，当然要让爱妻听一听啊，看一看。
战一晨又不笨，哪有不知道大哥是想拿他和老三的事当成八卦说给大嫂知道。哇，为了能让大嫂开心，大哥这是出卖兄弟啊！战一晨把2张相片递过去，心里都要鄙夷自己没有骨气。大哥要卖了他来讨大嫂开心，他还屁颠屁颠的配合。如果他将来的恋情不顺利，需要大哥大嫂帮忙的时候，希望这对小夫妻俩能够无条件的帮他吧。啊呸，他想到哪里去了？他的恋情肯定能一帆风顺的呀。反正他不闪婚，不隐婚，不隐瞒身份，不骗人，保证顺顺利利的。什么相片啊？海童果然来了兴趣，战印像献宝似的把2张相片递给海童看，嘴上解释的道：“是奶奶呀，奶奶为了我们兄弟的人生大事，简直是操碎了心。前段时间，奶奶不是到处跑吗？那是给奕晨和浩宇看中的妻子人选。战浩宇是战家3少爷，战印3叔的大儿子，负责战氏集团旗下所有酒店行业的，能说会道，却是个笑面虎。海童对战家男儿的印象都很深，每个人都长得特别好看。海童接过相片来看，嘴上说道：“奶奶也是闲着无聊才会操心你们的人生大事。就凭你们的条件，只要你们想娶，多的是女人排着队嫁给你们。不过呢，他们这些非常优秀的男人啊，的确不着急自己的婚事。去年他和战印闪婚时，战印30岁，战一晨比战印小了1岁，现在也快30了。那这个年纪放在普通人身上已经当爸了。奶奶这是给奕晨他们找老婆还是找兄弟啊？”海童看到乔涵的相片时，好笑地问着战印。战一晨说道：“大嫂，背后有他的基本资料。奶奶说这是为老三选定的，让老三想办法去结识他，然后攻陷他，要求1年之内把他娶回家，不管老三用什么办法，娶不回家，奶奶就让老三滚蛋了。这相片奶奶本来是拿走的了，离开公司后又折回来，把相片给我，让我拿去给老三。”战一晨想奶奶大概是说不过老三，所以让他把相片给老三吧。老太太，谁说我说不过老三啊？我那是心急着想去看看洋洋，我想洋洋了，死不承认老三是继承了他年轻时的牙尖嘴利，而且是青出于蓝更胜于蓝，他都说不过战浩宇那小子。海童翻过相片，背后是写着乔涵的基本资料，乔氏集团乔董的长子，长子加了双引号，那就是假的长子了。她是个女的，女扮男装20几年了，假到能乱真的地步，跟 A 市的许褚是不一样的。那许褚是习惯了中性打扮，让人误以为他是个男人，乔涵却是刻意的女扮男装，不知道是他刻意的还是他天生的，反正他身材高大，目测身高有1.8米左右，女人这个身高属于翘楚的了。战一晨想到自家老三身高是1.9米，算是明白奶奶为什么那样安排了。他都不足1.8米，只有1.76米。要是让他和乔涵在一起，乔涵比他高呢。兄弟9人，就属老三最高了。女扮男装也有破绽的呀，女人的喉结是不明显的。海童盯着乔涵的相片看，他都对这个女人很感兴趣，为啥要女扮男装20几年？彤彤，假喉结了解一下。他还是见识太少。许褚又是谁啊？海童好奇地问了句。战印主动解释，是 A 市许氏集团的老总，他有点惨，除了一个妹妹之外，家里人都死光了，所以他不得不接管家族事业，一路走过来挺艰辛的。他常年中性打扮，加上像个太平公主，看上去就像个男人。现在他姐妹俩都嫁人了，许褚也有了女人味哦。她嫁的男人就是 A 市首富家大少奶奶的大哥。A 市首富家的大少爷叶君博是君然的亲大哥。君然，你见过的君家5少，他们家的故事我以后有空了再跟你细说。也是一部大剧。我们战氏和风尘集团，风尘集团就是君家的家族企业，我们深度合作。改天有空了，
我带你去 A 市跟他们认识认识。虽说两家集团分别在不同的城市，不过两家集团深度合作了。战印还曾因为他和海童的事请教过叶君博，虽说效果没有想象中那么美好，至少让他鼓起勇气撕开了那道口子。承受了一段时间的暴风雨后，他现在好像看到了雨后的彩虹。战印对叶君博又有了感激之情，便想着以后带海童去 A 市的风尘山庄做客，让海童结交君家的大少奶奶穆晴，那样海童的朋友圈含金量就拔高了。海童看了乔涵的相片，知道是老太太为老三选定的妻子人选后，把相片递还给战一晨，笑道：“我相信奶奶的眼光，他老人家觉得乔小姐适合浩宇，那就是适合的。”战印附和着：“奶奶虽然像个老顽童，眼光还是不错的，那是我们的亲奶奶，她老人家坑谁也不可能坑我们呀。”战一晨撇撇嘴，小俩口现在似是和好了。大哥就开始说奶奶的好话了。刚被逼婚那会儿，大哥对奶奶的意见有个天那么大。这张是奶奶为你挑的吧？海童看了宁云初的相片，又看看战一晨，笑道：“瞧着挺相配的，奶奶对你还是偏心的。帮你挑的人选是管城本地的，方便你追妻。战浩宇的那位在江城呢。江城和管城都不在同一个省。虽说现在交通发达，不管是坐飞机还是坐高铁，从管城去江城只需要2-3个小时。在海童眼里那都是远的了。他问自家男人：“你们战氏集团在江城有分公司吗？”“有是有，不过规模不大，请的是职业经理人管理着那边的分公司。我们家在江城主要的产业是酒店，江城有6家5星级以上的酒店，其中有2家是我们家的。”海童恍然，怪不得奶奶会给浩宇选了个江城的千金，因为战浩宇负责的是战氏集团旗下所有酒店。战印和战一晨同时在心里腹诽着，奶奶是不会做没有把握的事情的。战印从爱妻手里拿回了宁云初的相片，递还给战一晨后，又开始瞪着战一晨了。战一晨：“大哥大嫂，我先走，你们慢慢聊。大哥你多吃点，吃饱一点啊。小气鬼，大嫂都说兄弟俩一起吃够吃的，大哥不让他吃呀，他只能找个借口离开，还不能让大嫂察觉是大哥小气不肯让他吃。战二少爷走了，办公室里啊只有小夫妻俩。彤彤你吃过了吗？我吃过了才给你送过来的呀。海童才不会让自己饿着肚子呢。战一伸手就要拿菜吃，被他老婆用筷子一敲。哎，多大的人了呀，还用手拿菜吃？海童递给他筷子，赶紧吃，等会凉了，吃了对胃也不好。战印接过筷子，看着海童：“老婆，那我开吃了。”“快吃吧。”战印不客气地吃起来。“哎，彤彤，你今天会不舒服吗？肚子会不会痛？”“没有，喝过你煮的红糖姜汤，这次没有腹痛。”战印哦了一声，试探地问：“彤彤，咱们有空去姐那里把你的东西都拿回来。我也没有多少东西在我姐家里，就是几套换洗衣服而已，不用带了。留在那里，想去我姐家里住，随时都可以。”战印笑笑：“也行，我给你多买几套新衣服。”“不用买了，买衣服、鞋子、礼服什么的，把我的存款几乎花光，已经把我的衣柜塞得满满的。就他要跟着大姨去学习交际嘛。”在大姨和商小飞母女俩挑剔的眼光下，他不得不买了很多新衣服啊。大姨说他如今身份不同，穿衣搭配不好容易会被人拿来做文章，搭配的好也容易成为别人追棒跟风的对象。总之，他这个战家大少奶奶已经成了很多人盯着的对象，家用卡里多的是钱，你要买什么就刷那张卡，不用花你自己的存款的。在他们这些人生活的圈子里，海童多年的存款真的是不经花的。海童不吭声，战印凑过去在他的脸上亲了一下，海童马上就推他抽了纸巾擦着被他亲过的地方，说他
吃得满嘴都是油，还亲我。老婆，我拼命赚钱都是为了给你过好日子，你要是不花我的钱，我就白累了。你的钱还少吗？还那么拼，你就算娶100个我当老婆，也花不完你那些钱。以后准时上下班，不许你再加班，就算要加班，晚上10点之前要到家。战印眼含宠溺，我听我老婆的。由海童这股春风吹进战氏集团，结了几层冰块的战氏集团，从上到下，从里到外都冰雪融化了。海童不再提战印骗他的事，战印更是识趣，不会主动再提。他以后呢，要加倍的爱着这个女人。哎，商大少奶奶怀孕了，我们要给她送点补品过去吗？战印吃饱喝足后，拉着海童的手在把玩着，随口问了海童一句：上次跟商无痕见面时，他还说商无痕结婚好几年了，也没有个孩子，结果人家商大少奶奶现在就怀孕了。哎，他的彤彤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怀孕。战印其实不着急生娃，他就是喜欢造人的过程。宿了那么久，他全身的细胞都在向他叫嚣着，想要海童。哎，可惜呢，他还要再当一段时间的和尚。拉高他的手，查看他受伤的手指，确定恢复的不错，他低下头去，温柔地亲吻着他受过伤的手指。都是他的错，害得他受伤的。我跟我姐说了，我姐去买补品，她是过来人，比我懂。等我姐买好了，我们一起给大表嫂送过去。哎，蓝晶怀孕了，海童是真心替表嫂高兴的。也可以，姐买补品花了多少钱，我给回她。海童呢？彤彤，有话就说，我就是想叫叫你，听听你说话的声音。战印把他拉入怀里，两臂如铁，紧紧地搂着他娇软的身子。彤彤，你是不知道的，那几天不能去找你，我想你想得发疯。海童软靠在他的胸膛上，听着他低柔地诉说他的相思之苦。他不好过的时候，其实他也不好过的。当然，跟他相比，他还是比他好很多。趁他们还在吃饭，你休息一下，精神养好了，下午才能继续繁重的工作。你陪我午休好吗？海童在他怀里抬起头，与他对视片刻后，终究是点了点头。战印心下欢喜，当即就抱起他走进休息室。小夫妻俩重拾温馨。那边的海玲在店里喂着儿子吃饭时，迎来了老太太。哎，战奶奶，您怎么来了？海玲放下了碗，起身迎向老太太。我过来看看你的店怎么样了。他老人家进店后，环视了一遍店内的环境，又看看所有摆设，对海玲说道：地方不算大，收拾得干净整齐，让进来的人觉得你的早餐店卫生条件达标，吃的也能放心点。海玲笑道：我这是新店，刚装修好的，现在看起来自然是干净整齐。不过就算开始营业后，我也会继续保持着干净整齐的。老太太点点头，一定要保留着自己做人的底线，别为了赚钱昧去良心，老天爷不会薄待好人的呀。奶奶，我知道的。老太太看到洋洋在妈妈放下碗后，自己端起了碗，自己吃饭。她说道：洋洋进步很大，都会自己吃饭了，可以送他去幼儿园，那样你也能轻松点。可有请人帮忙？海玲扶着老太太坐下，还没有开张营业，也不知道生意如何，先自己一个人干着吧。要是生意很好，我再考虑请一个人帮忙。开张那天，彤彤和梁姨会过来帮忙的。需要帮忙的话，尽管开口，我老了，帮不到你。不过我有9个孙子，只要我说一声，他们都能派人过来帮你的忙。海玲忙道：奶奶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生意好，我会请人帮忙的。杀鸡焉用牛刀？战家那些儿郎都是干大事的人，他就开一家早餐店，哪需要用到战家儿郎帮忙啊？老太太说：海玲，你们姐妹俩都不知道利用战家的名头为自己捞好处。你要是答应我安排那几个小子过来你这里捧捧场，
保管你的生意火爆，战家9位少爷都来这里吃早餐，那就是活招牌呀。但海玲呢，不肯用这样的活招牌。奶奶，我们是想靠我们自己。我大姨也老是说要帮我，我拒绝了，彤彤压力就大一点。奶奶，你吃过了吗？不嫌弃，一起吃吧。海玲是先喂儿子，她自己还没有吃的。老太太不客气地说道：“我什么日子没有尝过，不会嫌弃的。跟你们一起吃饭，我才觉得有烟火气息。吃惯了大鱼大肉，换换青菜，味道也很不错了。”海玲把自己炒好的一盘菜端出来，不好意思地说道：“奶奶，我想着就我母子俩吃饭，我只炒了一个菜，青瓜炒肉吧。”老太太说她奶奶是什么人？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会嫌弃就不会特意再饭点过来，她自己麻溜的就去盛饭了。老太太是个不拘小节的人，海玲呢很喜欢这个亲家奶奶的脾性。那老太太都不嫌弃，她也就不觉得不好意思了。就3个人坐在一张桌子前吃饭，店门是敞开着的。洋洋，陆叔叔给你买了战奶奶。陆东明又给洋洋买了一只大风车，他拿着风车边叫喊着洋洋边进店。进来看到老太太在，他紧急刹住脚步，然后莫名的生出了心虚，扭身就想溜之大吉。东明，战奶奶什么时候成了洪水猛兽，让你看到战奶奶就掉头跑？陆东明又刹住脚步，转过身来重新进店，边走边笑道：“战奶奶，你老是老佛爷，哪是洪水猛兽呀？我刚刚是忽然想起我手机落在车上了，准备回车上拿手机的。”老太太瞟一眼她裤兜的位置，你裤兜里的不是手机。陆东明摸了摸后笑，瞧我这记性，真是年纪越来越大，记性越不好了。手机在我裤兜里都记不起来啊，在我面前你就别说年纪大了，你年纪再大，有我大吗？陆东明陪着笑脸。海玲问他：“陆总，你用过饭了吧？”他煮的饭叫上老太太吃，勉强还够的，老太太吃的不算多。要是再叫上陆东明，只能重新煮。这个点他要是还没有吃，活该他饿肚子呀。陆东明，海玲，我吃过了，你和战奶奶慢慢吃。洋洋，陆叔叔又给你买了只风车。他讨好的把风车递给洋洋，洋洋看看风车，继续扒他的饭。就陆叔叔只会送风车，除了风车还是风车，只分大风车和小风车。陆叔叔买来的风车还不如他碗里的饭菜有魅力。东明，洋洋是个很聪明的孩子。老太太放下了碗筷，他就吃饱了。陆东明认可地道：“对啊，洋洋很聪明。那你还送风车给洋洋玩啊？要送就送些益智的玩具，老是送风车，没点新鲜意。你没看到洋洋只想着吃饭，都不想看你的风车。长孙的朋友都是跟长孙一个德性，苏南例外。苏南那张嘴和战浩宇有的一拼的。”老太太还不能确定陆东明是否对海玲存着其他心思，但他老人家能确定陆东明在极力讨好洋洋。一副想让洋洋叫他做爸爸的架势。陆东明，我明明就是单纯的喜欢洋洋这个孩子。陆东明讪讪的说道：“我也没有带过孩子，不知道孩子都喜欢什么玩具。上次给洋洋送风车，他很开心，还让我抱了。我想，他喜欢风车，就给他买风车了。简直是不知道变通的大老粗。他都怀疑已故的老朋友陆老太太是被陆东明这些大老粗孙子气死的。老太太觉得自己家里那9个孙子够让她头痛，操碎了心，但跟陆东明对比，她老人家又觉得她的孙子们个个都比陆东明好太多。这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啊。海玲见陆东明讪讪的忙帮儿子从陆东明的手里接过了风车，笑道：“洋洋还是很喜欢玩风车的，陆总，谢谢你了。”他又是一儿子向陆东明道谢。洋洋把碗里的饭菜都吃干净了，放下了碗后呢，他抽了张纸巾自己擦着嘴边的油渍，这才从妈妈手里拿过陆东明买来的风车。
礼貌地向陆东明道谢，谢谢陆叔叔。陆东明笑道，不用客气，你喜欢就好。喜欢的话，陆叔叔下次又给你买。洋洋忙道，陆叔叔，我有很多玩具了，不用再买了。自从有了个表姨之后，洋洋就再也不缺玩具了。表姨经常给他买很多好玩的新玩具。陆东明又环视一下店里，说道，海玲收拾得不错，看着敞亮的很，生意肯定会很火爆的，我会努力经营的。海玲说着转身去收银台那里，用钥匙开了抽屉，从里面拿出一叠钱来。他拿着那叠钱走过去，递给陆东明，说道，陆总，这个月的铺租本想交给你管家的，既然你来了，直接交给你吧，你跟管家说一声我交了租就行。陆东明在老太太的盯视下，神色自若地接过了那叠钱，水电费都算上了吧？算上的了。陆东明嗯了一声，当面数起钱来。老太太在心里嘀咕，难道是他年纪太大，老眼昏花，看走眼了？陆东明对海玲没有兴趣，单纯的房东和租客的关系。看海玲如今瘦了几十斤，虽说对于苗条的人来说还算胖，相较于离婚前的她瘦了很多的，看上去非常的有福气。她还在坚持运动减肥，相信再过几个月，她就能恢复苗条的身材，还她美丽。陆东明因为脸上那条刀疤，加上他性格粗犷，现在36岁了还单着，别人36岁都有2个孩子了，他怕是连女人的手都没有摸过吧。陆太太倒是操心他的婚事，但他安排的那些名门千金啊，陆东明看过后就没有了下文，可把陆太太气得半死，却拿他没办法。陆东明是靠自己才有今天的，不依靠家族，他老娘就无法压制他。数完了钱后，陆东明又掏出手机，打电话给管家，要对一下海玲铺里的水电费，压根儿就没有留意到老太太，看他的眼神有多么的恨铁不成钢。